哎呀，老六，哎呀，干什么？从哪里冒出来的？没吓着你吧？吓着了，吓我一大跳。哎呀，老六啊，我有事找你啊。找我干嘛？你一个寡妇一个，找我没有什么好事。哎，你等一下，你听我说嘛。哎呀，有什么好说啊？我都不好意思说了。哎呀，啊，你还不好意思？我看你脸皮这么好啊，这么厚。我想，哎，这个锤子给我用一下。什么？哎呀，你这样的话你要说得出口？哎呀，你借不借嘛？哎呀，我家就一个锤子，不借。哎哎，等一下等一下，就这一次嘛，半次都不借。哎哎，等一下，你借不借？哎呀，我那个锤子啊，借给别人可以，借给你这个寡妇，万万不行。你不借也行，等一下我就会有办法让你借给我的。可以啊，东西在我手上啊，不借给你，你还有什么办法？那我给你看一样东西，看吧。哎呦，你发神神经啊？啊，什么不拍？拍这个？你不借给我，赶紧把它删了，删掉。我要你借给我先，删掉。哎哎，不要急嘛，我迟早会删的。我跟你说，你要是不借给我的话，我就发到那个朋友圈去，我让那个黄寡妇啊、李寡妇啊，让他们看一下这个东西。没时间。哎呀，拿你没办法。但是不能借太久啊，最多半个小时。行，只要你肯借给我就可以了。等一下，你就马上把那个视频给我删了。好好好，赶紧啊，快快快！这么急啊？对呀、啊，走啊，哎、走 啊, 啊！快点啊、哎，快点啊！我太着急了。有那么急吗？对呀、啊。啊，一个女人家那么急。哎呦，快快快快快快！行了，看一下有没有人看见？哎呦，放开手先。没有啦。哎呀，这是我家里的，这么急。哎、对对对、哎，我看一下先。快点，快点。什么？不就是借个锤子吗？是啊，我着急呀、啊，我受不了啊！先跟你说了，我这个锤子不是一般人都借给的啊！我当然知道啊，你什么、啊？昨天我还看到你借给那个大伯连，前天我看到你借给那个黄寡妇。什么？你听谁说的？不要乱说啊！我看到了。一早就留意我了，对呀、啊，哎呀，怪不得啊，今天丢脸死了。你就是不想借给我吗？不是不想，不想借给我，算了，我也不勉强了。哎呀，行了，你把那个视频删了，你就走。行啊，等一下再删吧，你先借给我先。我不是被你抓住那个把柄啊，啊，你还想借我的锤子、哎，门都没有。等一下再删吧。就你啊，哎呀，那个。老子专门想着那种啊，下三滥的手段来威胁我，不是叫威胁啊，老六你也知道了，我有困难呐、啊，不是找你来帮忙，我找谁呀、啊？你这么出言为禄，你专门帮那些寡妇，你都不愿意帮我，难道你嫌弃我、哎、长得不漂亮吗？你看漂亮漂亮，身材这么好，哎、不愿意借给我，比大伯莲还要漂亮100倍、嗯，行了吧，开心了吧？那就是吧，赶紧帮我找出来。行了，你稍等一下啊。好吧，我是放在这个房间里面收藏好的、嗯，因为我那个锤子很金贵的、哦、啊，要不然被别人知道了，这个也借，那个也借，我哪里应付的那么多，对吧？行了行了，再说了，我那个锤子是祖传的，如果用的太多了，磨损了，等下啊，太很快又用不了了。哎呦，这个拯救啊！肯定有啦，什么东西用多了它不会磨损。哎呦呦、啊哎，真的是就像一个人啊，每天都操劳过度，他的寿命肯定会变短的啦。哎呦，你不说我还不知道嘞。等一下，不要偷看。那你不要我进去呀、啊？哎呀，你进去干嘛？等一下，快点啊！不要偷看了。急得不得了啊！行了吗？
真的不行啊！不行啊！早知道叫你一起进去，那个掉到那个缝里面了，我这个手太粗了，太大了，伸不进去。你这个小手应该刚好可以伸进去。哦，你那个长锤子是，有多长多大啊？哎呀，也没有多长，就这么长。这么短啊？这么大？这么小？太小啊，能用就行了。哎，行行。你要不要？你要把视频删了？啊，我要。哎，我也不用。我要啊。要，那你进去帮我掏出来。啊，好吧，好吧。啊，都在这里，用力。呀、啊。行了行了，哎呀，真是，这个锤子都这么难拿的。对呀、啊，你看这个锤子合适你用吗？合适。合适就行，那让你自己拿回去用了啊。哎，不行不行，肯定要你帮哦。要是你不过来的话，怎么行啊？东西借给你的，你还要我人过去啊？是啊。哎呀，那你去不去？不去的话，我就告诉。哎，别人。哎呀，行啊，最后一次啊。嗯，快快快快！还有啊，我跟你说啊，这锤子啊是我的专用啊，以后啊你不可以借给那些大伯林啊、黄寡妇他们啦、啊。什么专用？那不是专用。我的东西怎么可能给你个寡妇专用？你不给我专用，那我就不删了。行吧，先给你用完这一次再说，行吧？行吧，行吧，快走。去里面啦、啊！急什么急呀、啊？真是的！锤子不是在里面用的吗？不是，好像这一辈子没见过女人一样。说什么？我不是赶时间吗？等一下，我还要去帮那个大伯莲，他还要让我去修了。不要急，不要急，过来，就在这里啦，在这里呀、啊，在这里坐。在这里有点不好吧？有什么不好啦、啊？还是进里面去吧。哎呀，想到哪里去呀、啊？就在这里。看吧，就这么小的凳子怎么坐？哎呀，自己看吧，这不是吗？哎，你摸我干嘛？哦，哎呀，行了，哎呀，借你的锤子还那么多东西呀、啊？哎呀，不是被你威胁，我才不会借给你呢。赶紧，我弄完我就走了。就是这个钉子啊，把我的屁股啊都痛了。你看这屁股，哎呦，好像打针一样，痛得要死。哎，这个钉子你看凸出来这么高，对啊、不把你那个屁股扎出血就算好了。扎痛的要死啊！行了，我帮你把这个钉子打下去，打平了就行了啊。好，看来有一个。行了。好，都平了。平了。来，你试一下，坐一下。哎呦，试试。有没有扎屁股啊？没有了，好舒服啊！哎呀，别摇了，等一下这个凳子烂了。哎呀，行哦，老六，啊，锤子用完了，把视频删了先啊。不过我想要你答应我一件事情。你不要得寸进尺了吗？我说，反正我现在也是寡妇一个，再说了，你又是单身，要不，我们凑一个男女朋友怎么样？你出啊？对呀、啊，这样的话，以后我也把这个视频给删了。再说呢，以后你的锤子啊，给我专用，不要给那些大伯连啊、黄寡妇他们用了。但是他们知道我有这个锤子了，他们就找我借我，怎么推辞啊？你跟他们说，现在是我专用，我会骂他们的。哦，就是拿你来做挡箭牌喽。是啊。好，有你这句话就行了。我就以后就不用借那么多了啊！真的，跟他说，现在我们就，处男女朋友吧。行吧，行了，既然你愿意做我女朋友啊，哎呦，没想到越看越漂亮了，比大伯莲他们漂亮多了。那肯定哦，你看，又身材又身材。知道了，哎、看见了，喜欢我，喜欢，现在越来越喜欢了。那些男人呐、啊，追我都追到那个法国里拉那边去了，行了，我还不愿意嘞。我不是看到你这个锤子这么长这么短的话，哎呀，现在喜欢了，那我先回去准备准备啊，明天我们去喝奶茶看电影。哎呀，现在我们去酒店里面吃顿饭庆祝一下先。这样啊？嗯，我没带钱哦。我有钱，那把钱。你有钱？对呀、啊。那行吧。